哇，你也不能拿出一点。谢谢。
我小时候大概在九岁的时候，我就是叫这个外号叫到现在。九岁的时候。对对对，所以这个浪子并不是出唱片才发的曲的，对。但是你九岁的时候，四五岁的那女孩子就是风韵万种那种，所以叫浪子。没有，我九岁就长得很丑。谁会相信王杰九岁的时候？相信。这首歌呢，也一定是大家非常非常熟悉，并且耳熟能详的一首歌。大家说是。
想唱粤语的版权吗？啊！一分钟才给一分钱哇！Thank you.